误，还有一个不好的苗头已经显现了，值得我们注意。诵读《金刚经》能够成就无量众生，同时也让很多众生走向狂禅空谈之路，因为他们偏离了无相无求之路，尤其是血气方刚的年轻人，勇猛精进之心一起，很久长远之心难生。要知道，无相是建立在有相的基础上，无求是因为有求而说的。修行佛法刚开始都要在有相有求有所执着上前进的，走过一段有求有执着之路，再来空掉它，放弃它，一步步一个脚印，不是一下子到达无求无相层次。这就是说，理要顿悟，行还是要践行，否则易落入狂妄自大，夸夸其谈。唐宋时代很多书生就是落入这样的可悲可叹境界，既离一切相，又修一切善，是名真诵金刚经。附 A 金刚经总持咒，又名能断金刚经陀罗尼。B 地藏王菩萨总持咒，地藏经总持咒。C 地藏王菩萨心咒。D 释迦牟尼佛本尊心咒。一变一咒，令功德变一亿倍。哦，上不啦，上不啦，破满了上啦，马上上爸爸，轰他的说哈。